今天我们在这山谷当中，可以说就是发现宝贝了。所以我们看啊，在这腐烂的木头上长了一些，你像层层叠叠的云朵一样的宝贝啊！大家伙看啊，有点像黑木耳是吧？这个是什么呢？当地老百姓把它称之为叫云子膜。那么这个东西呢，它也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所以咱们当地的老百姓往往在这个季节把它采回去泡酒。像这么一大片的，在这山谷里边，其实也是比较少见的。所以咱今天好不容易遇见呢，我们也采点回去啊，我们也采点。